推动民族品牌跨境出海，助力中国制造品销全球。大家好，欢迎来到国货出海优品推荐。一次性卫生用品的普及，使得纸尿裤开始成为婴儿必备的生活用品之一。今天要与大家分享一款来自广州卡其母婴用品有限公司的婴儿拉拉裤。 该产品组成材料主要为无纺布高分子吸水树脂、芯体、防侧漏底膜、热风棉等，可有效地吸收锁住水分，防止尿液渗漏污染衣物或者床上用品。再加上弹性 PU 的作用，可以让产品更贴身，防止尿液后漏。产品加工工艺精良，原材料符合环保要求，无污染，可降解，安全又舒适，是宝妈们的不二选择。